只最大的猩猩是爸爸，然后旁边那边有一只中的猩猩是妈妈，这两只是小朋友，小 baby。他们真的很真耶，两个都是男生，所以比较顽皮。就是他们很喜欢抱来抱去玩的。那只妈妈又来了，要在那里等捡剩菜。小猴子快掉下去了，那我不掉下去啊？没关系，掉下去也没关系，他们经常这样玩。不要了，你看，大猩猩过来，大猩猩过来，你看大猩猩，你不要玩这个。他要过来，快点充气的位置。就是你帮他拍好一系列的照片。这两只猩猩实在是太好笑了，一直黏在一起。跟他爸爸撒娇，这只小只的，超会撒娇的。